洪仲秋的案子呢，这四个礼拜以来啊，社会相当的关注，电视上啊、广播里啊，天天也在讨论。但是继名嘴陈辉文还有董志森呢发言批评洪家要求太过，唐湘龙也语出惊人的说没有压陈奕勋的理由，同时批评很多上街游行的人声称的正义都是假的。不过宅神朱学恒在脸书上面痛批说前辈们的想法实在太不可思议了，甚至还讽刺他们是新时代三宝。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意外的事情啊，因为其实这个一般来讲，我们会认为这件事情里面有一个是非曲直啊，相当多的前辈会这样子认为。我觉得我真没办法理解他为什么要这样。炮火猛烈的进名嘴陈辉文和董志森评论红案引发争议，宅神朱学恒也把唐湘龙三人称作是新时代三宝。唐湘龙在网络发表评论说，如果陈奕勋是被范左宪或长官收买指使，为何不咬，甚至认为根本没有压何江中和陈奕勋的理由，质疑群众冷血装正义没有比较高级，甚至放话说无知的假正义就快要假不下去了。这件事情对他们来讲没有利益的，那他也不会赚到钱，他们甚至要自己掏钱，他们甚至有些人连睡觉的时间都不够。那我不认为这些人有要站在媒体下要曝光，要花自己的心思这么努力去做一件不讨好事情的理由。朱学恒讽刺唐湘龙是生活在平行世界的公道伯，以为特立独行就是不平之名，只有他支持加害者还自以为是正义之声，将陈辉文、董志生还有唐湘龙三位名嘴并列为新时代三宝。我要跟洪仲秋的家属讲说够了，我讲句实在话，对其他冤死在部队的阿兵哥家属来讲话，洪家我这样讲是真的、哦、你应该满足了啦。陈慧文率先点出洪姐 over too much， 还有董志生也力挺说洪家在消费洪仲秋，现在唐湘龙更是语出惊人。而面对朱学恒的批评，唐湘龙表示尊重，但也强调每个人对社会事件观点不同，洪案没有落幕，意外引发的名嘴之战更是一波接一波。昨天新闻庄凯亮、胡家珍台北采访报道。